晚上好，刚刚公演结束了，今天我看到你也来看公演了，现在有安全到家吗？我的话就是现在在外面逛街，所以给自己伪装了一下，虽然每一次伪装都非常的不成功，都会被认识人认出来。有一次我甚至就是已经头发都没有梳，然后戴着帽子，然后戴着口罩，然后穿得非常邋遢，还是被认出来了。就是有在好好的考虑要怎么伪装这件事情。然后对，我是来说生日快乐的，祝你生日快乐， Happy birthday to 来维。这个时候唱一首生日歌吧，不过现在马上就要圣诞节了，还是圣诞歌呢，不然还是生日歌吧。祝你生日快乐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。 之前你来剧场，然后我们一起合照嘛，不知道有没有拍到好看的照片呢。我记得那天拍了很多拍立得，反正我是有喜欢的照片的。对，我现在肚子饿了，去吃东西了，拜拜。